这些年呢，坐邮轮旅游可是非常时髦的一个旅游的方式。那当然，很多朋友呢很想尝试这个邮轮。邮轮呢，我们要怎么订呢？很多朋友讲说没有问题，我自己来订，我就上邮轮的网站呢，我就自己在网站上呢，我就把邮轮全部都订好，没有问题。但是要记得，如果你是走欧美航线的邮轮呢，它邮轮上面呢全部都是讲英文的。它没有讲中文的，但是有部分的邮轮呢，因为中国的旅客呢越来越多，所以呢，它的菜单、它的 menu 呢有英文的 menu， 你可以跟他要中文的 menu 的菜单，然后点菜，你就比给他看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大部分呢欧美航线的邮轮呢，几乎都是讲英文的。那我们怎么样选择一个好的邮轮呢？一样，你上网呢去看它邮轮的评价。那怎么样呢来定这个邮轮的这个价钱呢？很多人只看到一个多少钱，他就哇这么便宜。但是呢，往往邮轮的税金加码头税，比如这个邮轮呢，它的卖价呢是只有299块，但是往往它的码头税跟它的税金加起来呢，可能是500-600块。所以你想，明明我看到它的广告就是299，怎么全部加起来订完了以后变成800多块呢？嗨，这个邮轮公司骗人。其实不是，是你自己呢没有仔细的阅读它邮轮上面。这个当它的这个价钱标出来以后，下面有很多很多细细小小、密密麻麻的这个字呢，你可是要看清楚了。所以呢，当你在坐邮轮的时候呢，如果你自己不是太清楚，没有办法很了解里面的内容，我建议你找一个大型的旅行社呢，打电话去。大型的旅行社呢都有邮轮的部门，他会非常清楚的呢告诉你怎么订，里面的价钱，船票是多少钱，码头税是多少钱，税金是多少钱。当然，坐邮轮从机场到码头这一段呢的巴士的费用、交通费用是你自己要付的。那还有些呢，邮轮上面呢的包的东西是哪些东西？有的邮轮呢，是你到上面呢，吃喝全部都包在里面。但是现在因为邮轮的价钱便宜，所以在邮轮上面呢，有非常另外多又辟了一些收费的餐厅，比如是高级牛排馆、高级海鲜餐厅、铁板烧这些餐厅呢，它都是要额外的收费。其实呢，我个人的建议呢，在这个大的餐厅、主餐厅呢，不用钱的餐厅，其实它不叫不用钱，是已经包在你所付的邮轮的费用里面了。这些餐厅呢，其实你就够吃了。你不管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在一般邮轮的顶楼呢，都有自助餐，那个自助餐去吃也是不收费的。另外呢，还有主餐厅一样，你可以吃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那个也是不收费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想去一些收费的部分呢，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必须上船的时候呢，你要先订好这些收费的餐厅什么时候要去，因为呢，一艘邮轮上面呢有上千的旅客，上千，有时1000、2000、3000，看船的大小呢，这么多的旅客在上面，所以你所有的东西，你想要额外做的东西呢，你都必须在出发之前订好，或者呢是当你上了邮轮的第一天呢，你想要做的东西，你就要先去订。比如说，有很多邮轮下船以后的这个活动呢，是要另外收费的。比如我们今天到了阿拉斯加邮轮，我们要下去呢，去看鲸鱼，或者要另外去做什么活动，去淘金也好，就是我刚刚说的看鲨鱼、看鲸鱼也好，那些下船的这些活动呢，都是要另外收费。但是这些另外收费不是说你给钱你一定就可以去到，有些呢，它在这个登船以后呢，已经被这些旅客呢早就订满了。所以建议您，如果坐邮轮的话呢，最好的方式呢，就是在你还没有出发以前呢，能够在网站上把你想去
这个邮轮下船以后的活动呢，先把它定好。这样子呢，你上船以后呢，所有的活动呢，你自己就会很有计划的安排好。相信呢，这样子呢，你就会有一趟非常棒的邮轮之旅。